你看中国女焊工是怎么用一根焊条不断弧焊接超大缝隙的，这技术必须能上世界吉尼斯纪录，我相信没有第二个焊工能做到。如果你用点焊的方式来焊接这个缝隙，我不否定每一个焊工都能做到，但是如果用一根焊条，你看不断弧连焊接，把这个1公分的缝隙从下面往上直接焊上来，那么这样的焊接手法干了几十年的老焊工他不一定能做到。它是根据电流调的大小，还有焊条用的粗细，再一个就是它的手速，它在哪个地方需要快，在哪个地方需要停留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。不然的话，这些汗水堆积在一起就会流下来。你看，当它的第一遍汗水要发暗的时候，第二遍又过来了，而且呢还不能停留过长，如果停留过长了以后，它就会堆积，真的是让我大开眼界了。